最近在朋友圈中呢，经常会传播一个叫咳嗽 CPR，就是说，当你心脏病发作或者当你猝死的时候，你就要不断的使劲的吸气，然后进行咳嗽，再吸气，再咳嗽。认为呢，这是一种对自己进行自我 CPR 的方法，可以抢救自己，可以为救护车的到来争取时间。其实这样的想法完全是错误的。因为什么是 CPR？CPR 就是心肺复苏。心肺复苏针对的是猝死，或者说叫针对的呼吸心跳骤停的患者。如果呼吸心跳已经骤停了，还怎么可能进行咳嗽啊？其实这种咳嗽 CPR 运用的条件还真是有的。这一般是在医院里面，当病人在监护仪的监护下，医生在看到病人发生了一个致死性的心律失常，这里可能很专业，大家听一听就好了。只是想告诉大家，这是咳嗽 CPR 真正适用的条件，就是病人在监护仪的监护下，病人发现了致死性的心律失常，这会儿医生会告诉病人深吸气，用力的咳嗽，这个时候可以把致死性的心律失常，有可能我说的是纠正为正常的心跳。但这会儿医生并不会在那里站立不动，而是会快速的取来除颤器，因为咳嗽 CPR 也有可能不成功，医生就会把拿来的手动除颤器进行使用，抢救你的生命。所以不要再在朋友圈里转这样不靠谱的咳嗽 CPR 了。